老师平安，观众朋友食饱未？平安平安。咱今仔日西到地啊，咱即阵伫台湾吼，即两天即几天拢风台，观众朋友平安无吼？雨大，来较袂遐尼热。咱今仔日要来看的即个所在，是大家知影，伊是迄个啥物一个音乐神童因兜啦吼，但是可能足侪人毋知影，其实伊即个城市有名诶是因兜诶盐哦，有人听过无？你来看咱后壁吼，我看老师后壁即个，咱走去对啊，即个是啥物？等下会讲到诶一个花园对无？花园，然后看真善美，拢小可有印象。有人有看过《真善美》即出电影无？阮讲足久以前诶吼，我带阮囝去遮，来讲，这真善美，伊讲啥物真善美吼？可能足侪少年人毋知影哦，所以你会当看到后壁，最后老师有翕一段吼，影片吼，介绍即个足水诶城吼，足远诶吼，你若为维也纳坐过去，可能爱伫遮，咱顶界伫这国王湖对无？前礼拜讲国王湖对。是国王，来咱今仔日要去北平吼，但是国王湖伫德国，即阵搁要转来伫奥地利吼。你若为维也纳过去，我应该正毋知影有迄较紧诶车对无？坐差不多爱4-5点钟诶火车吼，才会当到遮。但是最近发现你会当坐迄快车，2点半钟就到啊哦。你若有去维也纳耍诶吼，会当一定爱来遮吼，说一下。因为讲即个叫啥物萨尔兹堡对无？萨尔兹堡对。即个国王湖去是1点钟诶车程啦。是。所以足侪旅行团吼，若为国王湖去诶，拢会先做去遮，来去迄哈修塔特。即个是 South， 就是盐诶意思，看英文做成诶。萨尔茨，盐，Berg， 所以萨尔茨堡就是盐诶城堡。毋是汉堡哦吼。即个所在呢，就是阿尔卑斯诶山诶北边。历史上介悠久诶城市啊，佫是莫扎特诶故乡伫即个所在音乐诶气氛诚强啦吼，艺术啊、信仰拢伫遮。来就是讲699年诶时巴伐利亚德国啦，迄阵咱巴伐利亚德国内底有一个公爵从萨尔茨堡的献予一个叫做卢佩特主教，佫从新起的圣彼得修道院的做伊的徛起的所在，所以卢佩特是第一个主教。即个所在因拢有一个主教是一个人来称做萨尔茨堡的主保圣人主保圣人，就是卢佩特。顶礼拜若来听就知影吼，毋是顶礼拜吼，即几届有听欧洲诶教会吼，因拢每一个教会可能拢有一个叫做圣灵吼，主要诶，主要诶圣灵。比如讲，这是咧纪念倒一个人诶吼，有一个话是使徒对无？耶稣诶门徒，话是主教。主教所以你看，其实迄个萨尔兹堡吼，伊诶有一条河，等下咱会讲到即个桥对无？因为即个桥过去吼，会隔开2边啊吼。其实你若要去，旧诶城伫即边伫南边即边啦，新诶城伫北边。是新诶伫遮，所以你若坐火车。来坐什物车？可能到遮，你爱行来遮。算做城外啦较早主教就是去米拉贝尔讲就是一个主教去诶嘛。
伊这个所在，是对位去就是城外去的，嗯，那是边讲是城外，是，但是足水啊吼。这带好一个大学伫遮，你若为即个车站伫这搁较北边吼，所以你用行诶吼，大部分拢用行诶来到即个你若要看莫扎特伊诶出咱来世诶所看历史啦。历史300-400人讲一个足古早的城市，其实伊伫就是耶稣也未出世以前就已经有罗马帝国伫即个所在建立军事的要塞。是，所以就小是着然后伫696年的时，卢伯特咱拄则讲过啦伊伫即个所在诚做，甲伊建立做一个宗教的中心。主教大诶所在啦，后来佫升格做大主教，大主教算做国王咧，天主教诶国王，教皇啦，教皇就是住伫遮，所以即个所在真重要。政治啊，还是讲，其实较早政治甲宗教差不多拢连做伙啦。因为国王嘛要做国王，就一定要有主教迄个加冕对，所以即个所在的现在即个所在真遐尼好，因为伊诶经济袂歹，因为有盐盐足济，盐矿就是因诶山诶内底拢有盐，就是较早诶海水来讲，从封起来，慢慢打起，迄个盐就变伫迄个石头诶顶悬，石头顶悬有盐的，叫做盐矿。嘿，所以人就讲伊是北边诶罗马对无？因为伊真富有啦，真好价啦，真有钱，因诶建设啊，因诶建筑拢会真水，所以讲，较早是罗马嘛，那意大利诶罗马是个足富有诶城市嘛，即摆就讲北方诶罗马。所以伊嘛去有毋过1938年诶时伊互德国人霸占，就是德国纳粹党就甲伊霸占。老师去诶时阵天气足好吼，差不多11月、10月迄阵9月吼，迄阵足水诶吼，你看，另外城市拢诚美。是，你若看迄个河吼，天气足好，边仔拢足侪人，伫遐晒日，伫遐拍日伫遐做活动，尤其是补习足济。对，就是过即个桥了后过去吼，你看还有一个因诶，就是因诶城堡啊，上顶悬诶城堡。对哦，你顶去去咧即个爱预约诶，想是有时间。迄个较早是咧做战争诶路用，军队拢伫内面啦，啥物人对边啊？不管倒一边来，伊对顶悬会当拍你啊。对，你若位顶悬会当看规个城市足水吼。你若去即个萨尔兹堡，你一定爱买1工诶票，安尼较会好。1工还是2工，就迄什物24点钟、36点钟吼，你若会当安尼吼，会去因诶足侪所在。即个就是莫扎特诶出世诶所在啊。因为出世诶所在伫遮嘛，所以足侪人拢所有诶观光客拢会来对遮过。来遮看伊出世诶所在，所以即条巷迄条一直9号，迄条巷诚做人客啦，不时的足侪人。拄好顶届我去无啥物人吼，内面较少人去内面，内面其实足趣味诶吼。伊是你看内面会当看到伊以前大诶过去，有人看过这叫做建琴啊吼，迄阵是大建琴，未有过去嘛吼。所以你会当算看觅几支卡，有人算会出来无？5支卡啦。5支还是6支？有1支无去啊吗？是5支还是6支？观众朋友要看觅啊吼，拄好有去味内面，这看起来是5支吼，敢会感觉怪怪，减1支安尼。像减1支安尼哦。
小爱建一支嘿啊！啊，你看伊这个顶管吼，伊的话吼，因为莫扎特总爱甲人讲生笑，就爱滚笑啦。滚笑对，所以伊就画一个这个吼，一个尻川伫啊，做趣味诶。你真少甲伊看，真正是5支骹哦，所以有人讲着啊无吼？啊，伊一只细汉诶时拢伫遮吼。伊来细汉拢伫遮，啊，佮替主教来写刻，因咧弥撒吼，因教会咧用诶弥撒曲吼，伊伫遮做真济啦。因为伊咧，这伫教会咧上班的意思，啊，就替主教来做刻。啊，后来讲伊拢关踮教会，伊就无爱。教会较大汉25岁时，就讲无爱踮遐要走去维也纳，所以25岁就离开萨尔斯堡去维也纳。啊，25岁以前，当然伊就是伫遮，伫教会内底啦。嘿，所以其实才有一个著名的指挥家吼，伊后来指挥家就是卡拉扬。卡拉扬吼，伊一个叫做柏林爱乐吼，柏林爱乐交响乐团诶，伊伫遐担任指挥有34档啦。迄个即摆萨尔斯堡的夏天莫扎特音乐，其实就是伊创办的。是，就是著有名的一个人吼，伊音乐节吼，逐当。迄个莫扎特出席的所在后壁有一条桥，迄条桥叫做马卡特桥，顶悬挂足侪锁匙吼。这个桥是连新的所在甲旧的所在。嘿，就是足侪人因拢足爱挂锁匙的对吧？就是感觉讲恋爱的人足侪就对啊。嘿，对，就是伫即个桥对无？安尼通两边诶城市吼，城市啊，旧诶城甲新诶城。嘿，因会感觉讲爱甲即个爱情锁伫遮，嘿，锁匙爱甲伊弹掉，毋通去互揣着，无拍开着，无啥物袂做伙，这真好耍吼。所以你若去欧洲看做侪桥，无论迄桥偌细条还是偌大条吼。我看拢有锁匙伫顶悬吼，我拢想讲奇怪，这锁匙拢去佗买吼？咱想伫边仔也无看人伫买安尼，条工早起遐锁诶吼。这就是咱拄仔讲诶迄个桥吼，会当过去到对面吼，真水。这个就是咱拄仔讲诶卡拉扬吼，迄个指挥家，伊嘛是伫遮出世吼，伊指挥到伊过身。指挥到伊过身。因为伊一届在萨尔斯堡的音乐节嘛，吼，音乐节伊就伫遐练歌啊，练到有一工讲哇，足艰苦诶，讲足艰苦伊必须甲伊停困者，就转去啊，伊就转去因兜，隔日伊就心脏病来过身。是，迄阵已经81岁啊。迄阵81岁啊，对。就健康诶，就是。咱个看一个米拉贝尔最后诶时间拢一直咧。即个米拉贝尔讲诶故事吼，较好听啦吼。就讲1606年时候，大主教叫做欧尔夫迪特里斯哦，为着伊诶情妇，本地主教是袂使娶某诶，袂使娶某，安尼就爱有情妇啊吼。伊诶情妇叫莎乐美 out， 所以伊去即个城就是城外。咱拄则讲，伊伫城外去一个足水诶所在，要送互伊诶情妇啦。送伊就用伊诶名，迄个查某囡仔诶名叫做阿奥蒂闹，就是用伊诶名做即个所在迄个宫殿诶名。后来即个大主教你看1606嘛吼，建立1612加6档诶时间，伊就互人甲伊废除啦，无互伊做主教，因为伊是无正常诶主教啦吼，就关入去伫城堡诶牢房内底，一直到死。
是，伊应该时阵就接帅做主角吼，做主角诶，就改名做米拉贝尔。哦，是，所以这是伫即个厝诶外口要入去诶要入所在。迄个花园，真善美要拍影片是伫遮吼，因伫遮笑哆来咪嘛吼，迄个拄则迄个门就是入去，入去到遮走到尾啊，走到咱尾啊，若看过电影，应该有印象吼，迄个门吼，带一群囡仔来，就踮即个是遐走，因为囡仔伫遮走笑哆来咪，你看顶悬即个，咱拄仔看着迄个要塞，迄个就是迄个，城堡吼，即个伊是咧迄个，什物做有防御诶所在对无？来遮下骹拄好去诶是有火哦，无你若冬天吼，较寒人来拢无吼，无迄个火吼。所以咱有看过真善美。即部影片吼是，甲社会人差不多，逐个拢有看过啦。因为1965年诶时就出来啊。拍摄诶地点就是萨尔斯堡，有时伫遮啦，有时伫较偏僻诶所在。有兴趣会当去看，这真诶故事吼，真诶一个家族诶故事。真诶啦，是有哪一个所在诶一个故事吼。米拉贝尔花园即个花园。是。伊走到迄个门遐，走到迄个门拄咧笑哆来咪，发对，这老师伫电影甲伊截图诶吼，厉害，拄好走到即个门笑甲发吼，因为这哆来咪发嗦拉西吼，所以咱有兴趣当过去找来听看觅啊安尼吼，所以咱就想着圣经做个所在吼，其实音乐是上帝做爱诶，对无？就伊创造诶，伊嘛做爱人家学乐。像拄则影片谁那个遐尼有名，到即阵还阁有人想要看，因为伊是唱歌诶啦，唱歌诶影片会当听遐久。伊音乐而且伊音乐写啊足水诶，伊内面阁有一个结婚诶歌吼，嘛是有互人足侪歌啊，像迄小白花对无？的我足侪人起来甲伊起来笑对无？历代咱来看圣经哦，历代志下，历代志下5章13节，遐个分扫角诶，遐个唱歌诶，一节同声，学了感谢耶和华，用伊诶扫角、喇叭、乐器，大声学了耶和华讲，因为伊是好，伊诶智慧永永伫地。这是历代志下。就讲，逐个人咧唱歌，学了耶和华是唱歌跳舞用逐款诶乐器，所以乐器是对上帝，学了上帝来的对啊。是。咱知影摩西出红海诶时阵，毋是米利暗就开始唱歌跳舞嘛？嘿啊，来迄个大壁对无？伊去拍。台面若是共款，伊要赢钱迄个省，就是讲上帝约柜要入去台北个城诶时阵，有哪是唱歌跳舞，安尼沿路甲伊赢钱。沿路跳较去互因某笑对无？但是伊一个国王吼，伊会当安尼无讲安那，放下尊严台语，对啊，对无？就是伊无所以讲伊是上帝所听诶。就是观众朋友，你敢有迄种经验？就是吼去外口，去迄个山顶对无？还是去啥物所在吼？较无人诶，你着做一大声唱歌，足欢喜诶，对无？所以歌吼音乐会当互人爽快，嘛是迄阵啥物索罗对无？一个国王伊毋是讲去互啥物无好诶物件甲伊搅了，来台北着用音乐弹琴，会当互伊赶走伊诶鬼对无？赶走魔鬼。诶鬼。
赶走魔鬼哦。所以若有心情郁卒的，足侪人总做爱唱歌，你看做爱去 KTV 还是卡拉 OK 对无？拢足侪人吼，无管你会晓笑袂晓笑，去遐就感觉足欢喜、足爽快吼，会当唱歌。啊，即个是一个嘛毋知啥物所在，希腊的神话，就是迄个宫殿的内面对无？米拉贝尔讲我后来无时间入去吼，你若来遮会当有时间吼，会当两工吼，人家会当看足水的物件吼。嘿，安尼咱今仔日阁有一个影片，因为即个嘛是啥物原因，所以敢若会当用会当放影片吼，啊，但是无声音甲关掉，但是无安尼断咧，真无好听。这主要是要看服装，因为因穿的衫吼，甲别个所在无共款。是，这个是即栋厝吼，咱有看到就是莫扎特出世的所在。遐逐国来观光的人客吼，真济啦。即条巷仔无介大条，毋过迄人足济。嘿，对，毋对。恁去的是搁较济人，阮去是无遐济人吼。因迄可能拄好无着啥物节期吼，啊，遮有拢足济好食，你若拢会看到莫扎特的巧克力啦吼。遮拄好有一个市集吼，拄好有卖。因遮的服装吼，你看因的查某囡仔穿的衫，差不多拢即个形体。是，雕钢琴因萨尔兹堡的迄种宫廷，还是你若看人咧演歌剧吼，歌剧莫扎特的歌剧，所以拢会看到这种出来吼。所以拄好，这写毋对吼，其实是盐，毋是即个盐矿吼。盐老矿，师即个写毋对吼。毋是岩石，是盐。盐，你食的盐吼，所以才是因为盐有名的吼。啊，嘛是因为莫扎特伫遮出世，所以人较知影即个盐的产生产盐的所在啊吼。自古早就已经足富裕，就是讲真，伫遮的人拢真有钱啦。啊，有钱因就会当建设因的厝，就会当起较大间、较水。是。啊来，拄好，我看老师是拄好遇到一个庆典啊。因为我去的是无济啊，因广场是广场哦，迄人遐尼济啊。伊迄毋是讲餐厅的桌，但是逐个人伫遐坐咧开讲。对，这应该是音乐节哦，因为毋捌无遇到这，我去的是或者是下晡时啦。我下晡时来到这，有可能迄个暗就有音乐节款。音乐节对，因为你看人穿的吼，雕钢琴，迄个莫扎特迄阵时的衫吼，咱若注意斟酌看吼，无穿的人应该都是观光客对无？观光客啊，若本地人就拢穿甲足水的。有可能哦。然后你看即条河，即个色老师翕了真水。即个所在，毋捌去过的人吼，欢迎你后摆若来的时，会当来找我来陪你去。感谢，多谢老师今仔日甲咱介绍。咱有一个新的朋友哦，杨富静多谢你来捧场，多谢明辉美唱甲咱留言吼。咱共款后礼拜同一个时间哦，台湾8点10分，泰国7点10分来，有澳洲2点10分，佫是做伙来讲故事吼。希望会当去世界，咱即个系列是去做者吼澳洲的教会。澳洲的参观教会。对，伫教会内面吼，伫即个所在，无论是教会还是做者教堂，还是即个
大自然对吧？诶，所在会当看到上帝声音吼，会当听到天顶的音乐，你若毋捌听过，欢迎你到附近的教会吼，会当来听音乐，来听上帝所创造的吼，伊要安慰你嘛，要帮助你哦。所以多谢老师，多谢观众朋友，多谢，后礼拜再会，平安，祝福大家拢平安。